你买了这几个破壶都回来啊？臭小子，我儿媳妇肉吃你了，换换壶都怎么了？行行行，行行行行行，啊，轻点轻点。是啊，这牛万古烤着吃，可你肉香呢。我不信，每次吃的最多就是你，等下烤出来了你别吃。儿媳妇来，我郑重向你们宣布，我要是吃这牛骨头啊，我就是相公。好啊你，我们等着瞧吧。我们拭目以待吧。说不吃就不吃，那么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我在小城夏天陪你遇见浪漫，晚风吹过耳畔，你显得很好看。微醺的傍晚，时间过很慢。我在小城夏天遇见了另一半的桌子，让他烤一会儿，大家帮忙点个小爱心哦，非常感谢大家哦。橘红色的日落涂抹在屋前，夜色慢慢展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你的音乐。妈，来吃点这个啊。你这个挺好吃的。是啊，淡淡的甜味特别好喝，直接用开水冲泡就可以吃了，特别方便，家里有老人小孩的都可以囤起来，还搭配有杯勺呢。是你最贴心了。妈，那我先去忙了。好啊。婆婆，我再来撒点台子。好。婆婆来吃一口。好。嗯，哎呦，这个蛮好吃的。嗯，又香又嫩。阿亮，就吃一口嘛。我说过，我是不会吃的。你们尊重一下牛骨水，哎，我好吗？臭小子，那这个，那这个呢？既然你们这么有诚意啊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有人忘记刚刚怎么说的吗？啊，你说什么吗？你再想想，想想啊。婆婆，婆婆，台风要来了。是啊，我知道了。新闻报道这次台风很大，赶紧把花生收了，我们回去提前做好预防。是啊，每次台风一来都对我们农民造成很大的损失。你去通知一下舅妈，她最大意了。好的，婆婆。婆婆，你回家慢点啊。嗯，你也小心一点啊。我先去舅妈家了。好的好的。舅妈，舅妈。琪琪，别喊了，我妈不在家，你来干嘛？小琴，台风要来了，你家鸡棚都不牢固，赶紧把鸡赶家里去。哼，哪一年没有台风，我家鸡棚牢固着呢，哪里需要赶到家里去？还有你这幼稚树，枝干太小了，赶紧加固一下，不然到时候吹倒了。你是巴不得我家被台风吹倒了吧？你这人怎么这样？要不是我婆婆叫我来，我才懒得搭理你。哟，双双都怕我，你竟然还敢跟我顶嘴，赶紧给我走！你真是好心当成驴肝肺。你嫁不走是不是我婆你？别怪我没提醒你。妹妹，台风要来了，赶紧去屋里玩好不好？好，去吧啊。姐姐走了。婆婆，气死我了，小心她根本不领情，以后她家的事我们别管了。她就是刀子嘴豆腐心，其实人不坏的。隔壁张大爷家的屋顶还没固定好，我们去帮忙吧。好，一起来。婆婆，绳子断了，你不要过去呀、啊，风那么大，别过去，等下被吹跑了。不要，等下淋湿了。
哎呀，都淋湿了，快去换衣服。你这孩子，都说了不要去了还去。台风终于过去了，还好我们做好预防了，没有什么损失。是啊，我们家还好，也不知道这台风过后李婶家的果园怎么样。是啊，你奶奶她一个人，我们去看看吧。嗯，走走走。哎，伯伯，这次台风这么大，我们做的预防都顶不住。是啊，我们赶紧去李婶那边看看吧。嗯，你小心一点。好。伯伯，拉，穿上去，穿上去。伯伯来。啊，二婶，我家的鸡盘都被台风吹倒了，鸡都跑了，快来帮我抓鸡呀、啊！早就让你把鸡赶回家里，你偏不听，这下好了吧？哼，活该！都怪你这个乌鸦嘴，你不来我家，我家鸡盘也不会倒，你还在这说废话！小青，什么情况你记清楚，说话的时候过点脑子行吗？清楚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小青，你，小青，你之前欺负孙孙，现在又想来欺负琪琪，你拿我当空气啊？信不信我告诉你妈？你，哼！阿媳妇，我们走吧。好。婆婆，好可惜啊，这个丝瓜这么小，都被吹掉了。是啊，我们赶紧帮忙捡吧。好，谢谢你们。没事的，我们帮你捡完，你赶紧回去。你怎么能这样？够不够恶鬼？别人家你都这么积极帮忙，我可是你嫂子啊，你却不管不顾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阿梅，你看这丝瓜掉了这么多，李婶她一个人怎么忙得过来呀、啊？再说了，我一大早通小琴了，她自己也不听啊。你什么时候通知小琴啊？她说你们不帮忙啊。台风还没来我就通知她了，她还把我赶走了。还有这事，臭丫头，我一起找她。意不意外，他背影那么轻快。嘿，要明白呀。婆婆，我们今天不帮小琴真的好吗？那么多鸡，她肯定照顾完。小琴她都多大的人了，也该长长记性，为自己的舒服买单，不然啊，以后她还会犯同样的错误。婆婆，你说的也有道理，而且李奶奶一个人也不容易。是啊，李婶她今年就只为那片果园的收成。放心，婆婆，我这么年轻又有力气，以后会都去帮你奶奶的。嗯，那你现在就去。嗯，你不是说要去？可是外面台风好大。